安尼尔呢？看迄个背后迄幅水的图，迄个水的图是甲你的一世人有关系。所以你即摆每一摆来到伫礼拜日的中间，你的敬拜内面，你面向头前的时阵，你看这个十字架的时阵，你的吟诗的中间看见内底有讲到这个罪十字架拯救的物件的时阵，你来家己联想，十字架已经成做你。每一摆看见十字架，你也看见顶头有你了无？有钉死伫迄个顶面了无？然后你再当顶头死伫上帝面前，然后迄个顶面来看见，有一天你拄着你遐无信的朋友、同事、亲人。好啥？因为十字架，诚做今仔日你，十字架改变你，遮尔大。遐毋捌经历过十字架顶面国外耶稣基督的性命的人，你莫甲你参加有十字架，我十字架影响你一世人。这个十字架帮助你一种得胜的力量，你莫拿回应上帝，当心阿头来知道。全能主阮的上帝。阮献上感谢，阮伫世间人的中间，阮原底是不配。伫上帝你全能至圣的面前，阮充满真侪误会阿三。因为伫这个世间的中间，受着罪遮尔大的困扰、捆绑、痛苦的时阵，主你将你的怜悯临到伫阮的中间，让你听见阮的人的软弱，你嘛看见阮的心声甲需要。就将十字架顶面的耶稣来受死，互伊流出迄个宝血洗清阮的罪来救赎阮，互阮会当脱离这个黑暗的世界。今仔日我会当诚做你的囝儿、查某囝，每一摆阮就闻你的时阵，看见迄个十字架，一摆搁来提醒阮，阮是毋是有将迄个骄傲的自我，迄个追求世界的自我，甲耶稣基督同顶死？阮是毋是有将阮迄个旧的家庭、拜偶像的我，钉死伫十字架？阮是毋是有将迄个婚姻中间迄个歹的我，嘛钉死伫十字架？阮是毋是有将阮每一摆来服侍上帝你的面前的时阵，无论是施花、施行、交派、施献、带我做跑款、做车辆管理，每一摆来到上帝你的面前去侍奉的进前。阮是毋是有看见阮生顶死？阮的性命搁一界重新为死搁活，甲耶稣基督同死同活，迄个经历，嘛会当成做阮上界大的上事。是伊个个人有当改变阮，阮就愿意一世人来群体注意，注意安尼来帮助阮，互阮伫领受这个十字架完整救赎的过程中间。阮就会当伫主你的面前欢喜认主你做主，诚做阮生命一生的中间上界大的幸福甲我靠。安尼，阮伫你的面前祈祷感谢，拢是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祈。阿门。咱做利用十字架这个副歌来做咱的回应。十字架。